欢迎收看有熊老师陪你教数学。那么我们前面练习了这个方程式的计算，我们都是从要解开一个问题的角度来看待未知数的使用。那事实上我们使用未知数呢，我前面就提到我们是为了方便思考，所以有的时候我们不见得要用它来解开问题，也不单单是列式列好玩。所以我们前面的这些列式呢，它有一个意义在，比如说这个一罐饮料不知道多少钱，我买了三罐找20元，那我到底带多少钱出去，或者说我给他给了多少钱，那因为你一罐饮料不知道多少钱嘛，所以我买三罐找20，其实你也不知道我给了多少钱。那我们会用这个一罐饮料不知道多少钱，我们假设它是这个 X， 或者你用 ABCN 加一丙都可以。那这个一罐饮料 X 元我不知道，于是三罐饮料呢，我给他钱他还找我20吗？所以我带这么多钱出来，那 X 我不知道，于是这个我也不知道，我们就会用这样一个方式来形容一个我不知道的东西。那在前面呢，这个稍微介绍了一下解方程式的内容的时候，我有说这样就称为我用 X 来表示我所带的钱，或者说我用 X 的多项式来表示我所带的钱，这样子称这个东西称为多项式。为什么要叫多项式呢？因为它有不止一项，它有一项是含有 X 的，这边是有三倍的 X， 一罐不知道多少，我有三倍这么多罐，而这边呢是20。为什么这个要分两项呢？因为 X 我不知道，可是20就是20啊。应该说这个3它不是3块，它是3倍的 X， 所以这整个我还是不知道，可是20我知道啊，它就是20块，对不对？那这整一整个这一整个代表一个我最后还是不知道的值，那这就是一个多项式，它可以用来代表一个我不知道的值，于是我可以拿来使用。比如说我这次出去买的钱是我全部财产的一半，那所以我全部财产应该是多少？应该是这个东西的两倍，是 6X 加40，对不对？所以呢，我们会以这个多项式来表示，来表示一些标的，表示一些值。那这个时候呢，有的时候多项式本身就会很丑。我举一个例子呢，我们之后可能会看到这个。比如说呢，我现在的钱是你的三倍多20啊，那我把我的钱花了1/3，然后我剩下来，剩下的钱的一半又给了熊老师。熊老师本来有100块，他现在有多少钱？你的钱原本假如有这个 A 元，那我的钱是你的三倍多20，我花了1/3嘛，所以我剩2/3这么多。可是我把其中的一半拿去给熊老师，熊老师原本有100块。那所以熊老师现在是有这么多，可是这么多钱哇，对不对？好多，不知道是多少，对不对？那于是呢，你也不知道后面要怎么算，很麻烦，所以我们就会把它整理一下。比如说这里1/2先乘2/3，乘完是1/3。那1/3要分配率，分配进来，所以是3/3 A， 所以就是 A。加20/3加100，对不对？所以是 A 加这个20/3是6又3/2，所以是106又3/2元。其实是没有元分数的元，不过也不知道你原本有多少钱，所以这个也不见得就错，说不定 A 这里不是整数，也不对，你的钱也不能是整数。好，不过没有关系啦。就是说我们整理到这样子，这个过程叫做化简。那我们刚才有说这样子的式子叫多项式，所以这个过程呢就称为多项式的化简，可以吗？好，那多项式化简是为了要让它变整齐好看，是为了要整理起来，理清楚，就是这个东西到底我可以怎么表示。它跟我们前面学用来求解的方程式有一个不同，
就是我们前面有的时候要你列式而已嘛。那列式有通常列出来哈，我们前面做的题目通常列出来是方程式。那为什么有什么不同呢？就是方程式通常可以导向一个答案，你可以把 A 解出来。比如说这个，假如说 A 加100，这是多项式。如果 A 加100是200，那这个是方程式，它可以把 A 解出来 ，A 是多少 ？A 是100。所以我们在使用未知数的时候有两种形式，一种是我们单纯使用未知数构成一个多项式来表达一个我不知道的量，因为 A 我不知道，所以 A 加100我也不知道，所以我用它来表达这个好某个东西加100我不知道是多少的这个量，这是我们对多这个多项式的使用。另外一个方式是当这个我不知道的量其实我知道是多少的时候，我就可以把它拿来求出未知数，这样就称为方程式。看起来差是差在这个等号啦，实际上它意义不太一样。方程式是用来解出这个 A 是多少的，那它不见得一条就可以解得出来，但是就是它是可以用来这个让 A 跟一些实际上的值产生关联。那多项式只是一个表示方式，这是他们的不同。方程式是一种关联，是一种关系。那多项式是一个表示的方式。练习看看，来，我先带你们写，下面就再给你写。化简，所以像这样子的话呢，就是要写，就是要把它整理开来而已，就是要整理化简一个多项式。它有的时候题目会写这样子，或者它后面会跟一个等号，可是等号后面没有东西，所以它只是要你把这个东西整理起来而已。那这个分配率，2x 加4加6减 2x 这样子，3x 于是会变成-x 加10。那这个就是它化简的结果。那我们会看到呢，多项式在化简的时候，因为你只是把它一直整理一直整理，所以你写出来的式子跟前面的式子是一样的，所以你是用等号在连接这些式子的。那是方程式不一样哦。方程式比如说这个 2x 加，假如说 2x 加2、等于4这样。那这个以在这个等号两边同减2，于是 2x 等于2。那这一条跟这一条之间有等于吗？应该一眼就看得出来没有等于啊，因为4不会等于2啊， 2x 加2也不会等于 2x 啊，它很明显怎么样，很明显就差了2啊，所以它没有等于，所以我们不会在这里写等于。我如果等号两边同除2，这条跟这条有等于吗？也没有等于。所以这个推导的过程，因为你使用了等量公理，你等号两边同加同减同乘同除就已经跟原本不一样了，所以这个时候前面放的是箭头。那我们在使用等量公理的时候，它的精神是这样子的，就是我如果同加一个值会一直维持等号成立，我们之前一直在讲方程式计算是要维持等号成立。那我们在求解的时候呢，就是能够让这一个等式成立的 x 的值是1，因为它是一路进行等量公理推论下来的，所以会让这一个等式成立的 x 就会让这个等式成立，对不对？ x 如果是1的话，这个等式就会成立；会让这个等式成立的 x 就会让这个等式成立，就会让这个等式成立。x 等于1的时候，这个等式会成立，所以等量公理的精神在于它，你在进行等量公理的过程中等号一直维持成立，所以一直到最后这一个能够让这个等式成立的 x 就会让前面每一个等式都成立，但是并不是每一个等式其实是相等的，没有，每一个等式其实都是不一样的，这一个是这一个的一半而已，对不对？这一个比这个多2、但是在化简的过程中呢，你化简你只是在整理这个多项式而已，所以这个值就是这个啊，对不对？因为 2x 减3个 x 就是负1个 x 啊，4加6就是10啊，这个就是这个啊，那这个就是这个啊。好，所以这个是化简跟这个方程式一个很大的不同，就是方程式每一条是不一样的，但是他们每一条之间有一个关联，
就是你只要遵循等量公理的话，后面会成立的话，前面就会成立。好，这个是方程式，而化简只是在整理式子而已，所以你整理的过程中每一条都是一样的，你的等号是可以连起来的。六分之三 x 减一减二分之二加 x 嘛，那这个我们其实之前有练习过类似的问题，那个时候我有说到，你有两个方式去算它，一个方式就是把它通到同一个分母上，通到同一个分母上的时候呢，它是换个颜色一下。六分之，那我有一个习惯，我也建议大家这么做，就是当你通分的时候，就直接写到同一个分母了，就合并，通分同时合并。三 x 减一，那你要合并的时候，你要注意，你这个减号是对这里面整个分数一起减。这个通分的时候上下乘三哈，所以它减三倍的二加 x， 这样子。那这样子，然后它会等于这个六分之三 x 减一减六减三 x 哈，对，好，那这样子的话呢，对，好，对，好，那这样子的话呢，这个三 x 减三 x 就没有了，所以减一减六是负七哈，这是这一题的答案。六分之负七，那它的第二个算法是你干脆把 x 项跟这个常数项拆掉，所以它会变成六分之三 x 减六分之一减，那一样这个负号要对它们两个同时作用，所以是减二分之二，要在括号里加二分之 x， 所以是二分之一个 x 减六分之一减一加二分之 x。不对，这个负号要进来哈，这个负号要进来哈，所以这里是减的。所以是负六分之七，好，这样子也可以，就是你遇到这个分数的话哈，就是多项式本身挤在分子上的话，你可以有两个做法，一个是就继续照算通它，一个是把它拆掉，就是我们在遇到未知数的时候，除了刚才讲到多项式的化简和方程式之外，还有一种情形是求一个多项式的值。比如说我刚才讲，好，我说我买三瓶饮料付了钱之后还找二十嘛，那我带多少钱？好，那这个不知道啊，饮料不知道嘛。可是如果我今天告诉你饮料一瓶二十呢？哦，原来我带八十块哈。对，那。所以呢，有一个情况是他把 x 的值给你了，他把 x 的值给你了之后呢，那这个多项式变成是用来求值的。所以这个若 x 等于1，那 2x 加5是多少？答案就是把1带进来，2乘1加5是7，所以这个是一个有未知数的式子会有三种情况，一个是去整理它长这样子，就是一个很多东西，然后一个等号后面没有，要你自己写，这样是化简。有一个情况是要求解，那解方程式像我们之前学过的，就说这个东西等于多少，这样等于零，比如说这样求解。那还有一个情况是他把 x 的值给你了，又给你一个多项式，也一样接等于，这个时候就不是要化简了，因为你要注意这个逗号呢，它其实代表前面要成立，如果前面成立后面会怎么样，这样子。所以呢，它就是要你把前面成立的时候的这个 x 的值带进来后面求解。那现在给你们四个题目，那大家练习一下，来把它抄起来。好，要跟大家介绍一些这个生活常使用的数学，比如说今天假如我们要抽奖，那这个熊老师，要跟我们家有很多只无尾熊。那也有一些不是很会想到，比如说他妹妹，那熊老师跟他妹妹呢都一起去抽奖，那要抽这个，你知道无尾熊最喜欢吃的是尤加利，那1000万片尤加利，是无尾熊的食物，那只有一份，假如说有30只无尾熊，但是只有一份，只有一份尤加利，1000万片非常大，那大家排成一队要去抽签，如果你一个人对尤加利没有兴趣的话，你也可以把这个问题改成是在抽 iPhone 5，
那有一台 iPhone 5，你们班有三十个人哈，那大家排长条去抽签，请问这个排前面的人去抽比较有利，还是排后面的人去抽比较有利？这个问题呢，应该要这个严格一点的定义哈，就是说，如果今天这个签里面签筒里有三十支签，只有一支有圈，好，一个一张就一张有签上有写圈，这个这抽到圈的人就会得到这个 iPhone 5或者尤加利哈。那其他张都没有，去抽的那个人抽完了没中，他就把钱带走了，那这个桶子里的钱就会变少嘛。那这样到底是这个先抽有利还是后抽有利？那很多人都应该在人生当中有思考过这个问题，因为你先抽感觉就是，应该说你后抽的话感觉钱比较少嘛，那样几率好像比较大，可是要是被前面的人抽完怎么办？对不对？所以到底先抽好还是后抽好？如果今天这个签筒哦，里面有三十支签，只有一支是圈，二十九支是叉，然后大家排成一长条，抽完的人就会把那张签带走。第一个人抽中的几率哈，事实上这个真的要说起来算是几率论，到国三下或者到高中我们才会认真的去学。不过我相信这个其实不难懂，大家应该都听得懂。第一个人去抽有多少的几率会抽到啊？三十支签里面只有一支是正确的嘛，所以第一个抽中的几率是三十分之一 ，OK 吗？那第二个人抽中的几率呢？啊，是二十九支签里面只有一支是正确的嘛，对不对？可是那要是第一个抽中怎么办？对不对？所以说啊，第二个要抽中的前提是第一个不能抽中，所以第一个去抽的时候没抽中。也就是三十支签，他抽到差的那二十九支里面的某一支哈，他的几率是三十分之二十九。那第一个要没抽中，第二个要抽到剩下二十九支签里面正确的那一支，他才会中。第三个呢？第三个要抽中的几率是这个，第一个要没抽中，抽三十分之。二十九支错的，然后他把一支错的带走，剩下二十九支，第二个也要没中，也就是他要去抽那个剩下那二十八支错的。那于是换第三个抽，结果第三个的桶子里面有二十八支签，他要抽到那一支对的，这样子是他的几率。那如果第四个嘞，第四个是三十分之二十九乘。第二个要不中，二十九分之二十八乘；第三个要不中是二十八分之二十七乘。最后他要抽到哈，二十六支里面，因为有这个二十七支里面哈，因为有三支差被带走了嘛，所以有同时留下二十七支。二十七支里面有一支是圈，所以是二十七分之一。于是呢，我们来把这个数字算出来，你会发现它可以约分。对吧？这个第四个的也可以约掉，所以第一个抽中的几率是三十分之一，第二个抽中的几率其实也是三十分之一，第三个抽中的几率也是三十分之一，第四个抽中的几率也是三十分之一，所以其实前抽后抽都一样，可以吗？好，跟我的学生讲这件事情哈，那讲完了之后呢，这个学生就跟我说。所以说这个我之后去抽会比较容易抽到吗？我说不会啊，因为先抽后抽都一样啊，所以你知道这件事情先抽后抽也是一样，你不知道这件事情先抽后抽也还是一样，所以你知不知道这件事情都对你抽中没有帮助啊。那我就说啊，可是呢怎么样，你知道先抽后抽都一样啊，所以你不用烦恼到底应该先抽还是后抽。如果今天有人跟你换位置，比如说我是第一个抽的，那有人就说可不可以让我第一个抽，我说好啊，反正怎么样先抽后抽都一样嘛。那结果我同学就我那个学生就问了一个大灾问，他就说那如果你换了位置之后他抽中了怎么办？我就跟他说你自己心里要很清楚啊，先抽后抽都一样嘛，所以他抽中就是他运气好啊，换位置没有差、啊、但是呢如果你跟他换了位置，结果你抽中了怎么办？
那你就要赶快跟他解释哈。哎，我跟你说，你看，你看，啊，这个第一个的几率，第二个几率，你要跟他证明先测后抽是一样的，这样要不然的话，他就会来跟你抱怨哦，他会觉得那个奖品应该是他的哈。没有，其实先测后抽是一样的。所以刚才讲的这一段呢，就是先把它记起来哦，有一天你会用到。就是如果你跟别人换了位置，结果你抽到的话，你要赶快跟他解释，哎，其实先测后抽一样哦，所以我抽到是我好运。我们回来看刚才这几题。来第一题哈，所以你要先自己判断他到底要做什么，这题要做什么，他要化简，他要化简，所以呢通分一个12，通分成12，这边上下同乘3，所以它是3倍的 3x 减1，减掉这边上下同乘 4倍的2加 x 等于，它是12分之 9x 减3减8减 4x 等于12分之 5x 减11。好，对，好，好，这是这一题。那下一题呢，它就跟上面那题不一样，它等于0嘛，所以呢它其实是要求值，也就是你右边还是可以先化简，于是化简完变这样子，对不对？让它等于0，因为我们右边其实就是上面这一题嘛，所以它就是12分之 5x 减 11， 最后化简完变这样，然后它会等于0的话，等号两边同乘12，所以 5x 减 11 就等于0，那 5x 等于11，那 x 等于5分之11，所以这个是第二题，可以吗？好，这是第二题。那所以在解第二题的时候，我们不见得要这么辛苦，为什么？这个就是方程式求解跟多项式求解一个很大的不同。方程式求解，我们可以因为有这个等号，我只要维持等号的成立就好，我可以让式子变得不一样，没有关系。所以我只要遵守等量公理，我左右两边同乘12，我等于第一步左右两边同乘12之后就变成上面这一条了，对不对？因为0乘12就是12嘛，所以我同乘12的过程中就把分母弄不见了。那老师在介绍到这一章的时候，很多学生练习了一阵子，会很喜欢把分母乘掉这件事情，所以他们就会开始呢不小心的把多项式的分母也乘掉，所以家教老师或者是家长要特别留意，你要提醒你的学生不要把多项式的分母也乘掉，只有不等式，你等号两边同乘，等号依然会成立，所以可以这么做。因为方程式在计算的时候，因为方程式在计算的时候呢，你这个方程式两边的值同时改变是没有关系的，你下面这条成立，上面这条还是会成立。可是多项式的话，你不可以让你的这个整个值改变，你如果乘了12，这个就变这个的12倍了，就不行了。好，这样懂吗？所以这个是这个多项式化简跟方程式求解一个不同的地方。再来下面这里来看这一题。那么，这一题是这个，这一题再来看下面这一题这一题其实跟上面这一题是差不多的它就是在上面这一题，你把它化简完之后呢，怎么样让它等于零那。或者他就是把它搬来这边其实是一样的意思。我们就来做这个等号两边同乘6的动作，所以我就不写分数了。左边就变成 3x 减 1， 那右边就变成等于3乘上 2x 加3乘上2加 x 是6加 3x， 这样可以吗？好，然后接着呢，等号两边都有 x， 所以我只要等号一边有就好了，所以我把它移动这个这边有 3x 那我等号两边同减 3x， 你就会发现怎么样，哇，你 x 被减掉了，那 x 被减掉怎么办？这样答案要写什么？
有的时候你在计算方程式的时候，你的 x 会被减掉哈。那你的 x 被减掉了之后呢，你的我们刚才有讲哈，解方程式它的意义在于能够使这一条方程式成立的 x， 它就可以使上面这一条的方程式成立。那能够使上面这一条方程式成立的 x， 就可以使这一条方程式成立，因为我一路是用等量公理在计算的。那可不可以告诉我哪一个 x 可以让负一等于六？没有，所以没有 x 可以让负一等于六，所以也没有 x 可以让三 x 减一等于六加三 x， 所以也没有 x 可以让这个方程式的等号成立。所以这个方程式的等号成立，你如果问我那 x 应该要是多少的话，我会告诉你无解。可以吗？好，如果今天解完了，你剩下来的不是负一等于六，比如说这个2x 减2等于好，这个 2x 减2， 那等号两边同减 2x 变负2等于负2。那这个时候呢，请问怎么样的 x等于多少，负2会等于负2啊？我想 x 不管等于多少，负2都是负2吧。所以呢，我想 x 不管是多少， 2x 减2都会是 2x 减2。 x 是 1， 那这个2减2等于2减2， x 是 2， 那4减2也等于4减2啊。所以 x 不管是多少，这个等号都会成立。所以当你减你这个方程式计算到最后出现 x 被你消掉了，你要判断的就是这一条式到底是根本不能成立的还是一定会成立的。如果是一定会成立的，那 x 是任意数。如果这条式是注定不成立的，那 x 是无解，你根本没有办法找到 x 使它成立。那我们来看最后这一题哈。那我刚刚有讲到哈，这样有一个逗号的话，这边跟这一边呢，其实是在这个在这里成立的前提下哈，这个值是多少？所以我们来解这边的方程式：二 x 加五等于一，二 x 等于负四 ，x 等于负二啊 ，x 等于负二带进来这里面哈，它是四分之负七减掉三分之零。那这样答案是四分之负七，可以吗？有一件大衣定价九折减一千，我想买却不够五百哈。那有一件大衣定价，所以它定价到底是多少？不知道，减一千嘛？那九折减一千哈，所以定价是多少？不知道，乘以零点九减一千哈。这是他的这个最后的价钱嘛？那我想买却不够五百，所以呢，你可以说这个减了五百之后是我带的钱的值，或者你也可以说我的钱，我的钱要去减掉这个的话会缺五百块哈，变成一个方程式也可以哈。一件大衣如果不打九折，负三千找四百，所以这件大衣定价不知道。那它不打九折，哎，这什么意思？啊，没有什么意思啊，就是不打九折啊，就是这样子啊。好，所以有的时候题目就是你知道讲这个讲一些废话来欺骗学生哦，干扰学生。不打九折就不打九折啊，那负三千找四百哈，所以这个。用三千减它的话，会找四百，可以吗？这个按暂停把它抄起来，或者我们底下会有连结可以去抓图档哦。那我们今天上这里。